齐柏林先生呢、啊，他的摄影的创作哈、啊，是对台湾来讲是一个全新的风貌，啊，因为他个人的努力，啊，以及他的毅力勇气，使得让台湾整个摄影的视野提升到一个超越以往的高度。那么他从一个高空，让台湾重新被看到。从他的摄影来看，那么可以分作两个部分，一个部分是他延续了一种摄影的唯美的这种美学的情态，这个美学上的取向，齐柏林展现了一种壮美的一种气势，这从他摄影当中看到的玉山的系列，那一种玉山，以往我们所看到的玉山是一个从低往上看，他现在几乎是一个平视乃至于俯视的方式，让玉山的巍峨跟开阔。那你知道台湾的这个玉山是整个中央山脉的一个延续，那么凸显出跟云海之间的一个对话。第二个部分，它也展现了台湾从日据以来重要的一个系列，就是所谓的关怀写实的这个传统，它让台湾的人民重新看到，也让全世界的人看到台湾的居民如何跟大自然和谐相处的美丽的一面。我们可以看到那些原始的部落，东部的稻田，那么那一些人跟大自然和谐的相处，也是他对这块土地一种爱的展现。不过更重要一点，在他拍摄的过程当中，也看到了这个自然因为人的限制或是贪婪乃至无知所造成的一种破坏，看到一个美丽的岛屿怎么样正被一些工业上的需要，或许是观光商业上的需要，而正在被大量的破坏。我想这也是他所谓看见台湾系列当中，让台湾人民在一个感动之余也产生了一个反省。一个艺术家既提供给人们感动，又提供给人们深思，我想他是一个伟大的艺术家。